哇，哎，你就那个就超人啊！对啊，我三角点的我都会放这个。哦，是是是，这样就对了嘛。你那个影片有正面意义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是啊，嘿嘿，来，好香哦。嗯，嗯。
喂，再见啦，拜拜。这个真准。打游击呀、在录影。真漏。推了，你说有点伤害。之前不一样，对不对？
快好了。哦，你用那个你看巨无霸，你看超大的，你看。哦，那个210啊。对啊，要大一点。对啊，我们以前家里也是高。是缘分啊，对啊你刚好在这边，然后我们又喜欢安静，你知道吗？不喜欢吵，很吵，老婆会念的，很吵，卡拉 OK 吵得要死，可以了吗？可以了吗？那你选这边对啊，因为那边里面真的太多传统了。对啊，我不喜欢太吵，我不喜欢太吵。太，你这样不会没带胡椒盐？有啊，胡椒也在这里啊。你跟老婆出来就是好处啊，是要吃什么好料都有了，还有牛排，反正他也不爱跟，那就刚好我就爱看你的影片，然后就顺便出来，大家野营一下，然后把一些装备拿出来用一用。是，对呀，这样就对了嘛。你那个影片有正面意义，你知道吗？多鼓励家人，尤其是那种退休的，还是那个夫妻有没有？夫妻档，然后那个小孩子长大了，然后多鼓励夫妻档出来野营啊。哦，对啊，那现在帐篷一顶都要一两千，营位都要很贵。但是你如果野营，反而比较不会去追求名牌。对呀，对，然后介绍一些新的东西，我觉得这个是很正面的啊。野营本来就会出现夫妻感情、亲子关系，然后大家会就是很开心嘛，不一定要说一定要什么水电啊，对啊。对啊，我们之前南澳也不错，第一次哇，后来就是哇，像菜市场一样，好会讲话。环岛的时候，哇，就是所以你们也环岛过？环岛啦，去年2次了嘛。是。对啊，慢慢长大了，然后就不爱跟了。那你慢慢花钱，就觉得你的方向要改变，就是好啊，就慢慢转向那个夫妻这样子一起出游，然后一起去爬山，一起去合欢山小溪野营，对不对？然后一起去绵月线，然后一起去那个宜兰，然后花东露营那样，包场对啊，我很奇怪花莲，对，是啊，哇，对啊，厉害，好香哦，我真的白饭这样一次搞定，太香了。还没看到偶像，然后刚好在隔壁。你知道那个剪辑啊，还有打字配音乐，那个更累呢。对啊，像我朋友也是，露营很快。他也是比较玩高规的，因为他都睡车顶上，然后他到一个点，然后就搭帐篷边帐，然后他都玩到那个柴烧炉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就帐篷里面点。对。他是玩很大，跟那个装备部落一样。然后昨天他也是跟我去听3条鱼的演讲。那个是那个谁啊？钻石爱露营那个，对，达清雅。然后昨天他跟我很对啦，我就脸书看他跟3条鱼合照了。哦，对啊，他女朋友啊。他就是也是然后你去看法兰克的，上次就有传啊，他们平均都500-600个，平均群主赖的群主都500个。是。然后我会介绍，然后那个真的，因为先前台湾比较少人在用这种东西了。日本、欧美他们都已经用好一阵子了。我是看你，对啊，我看你那个刀真的很不错，不是这样。你这颗还没用过啊？今天要开始用了。哦，对，还可以夹那个电蚊香啊，有没有？对啊，奇努克的。哦，你银色的。银的哦。那你上面夹那个电蚊香。电蚊香。我那里有。我等一下拿给你。还没有用哦。对，没有啦，就便宜的东西，简单的。你看还不是很熟，你看这样子而已。对。其实这个来，这风太大也不好啃，有没有？哦。
加汤啊，哦，谢谢。因为有时候露营会多带，然后吃的会比较多。我们2个人呢，有时候带太多，吃不完。刚好。我看你嘛就享受啊。一定要啦，露营难得啊。那出来露营不就是这样子吗？好，精华。好，谢谢啊。什么东西？你把它卡在这里，它本身就是电蚊香的功能。可以这样子哦。对对对。哦。哎。有那个效果，对不对？对片啊。哦。嘿。所以我都会这样带。酷哎吼。哎。这样很 OK 啊吼。对啊。对吗？哇，用木头烧真的有差。对就明火嘛，没啦，要不现在。哇，你就那个就超冷啊。对啊，我三角点的我都会放这个。哦，是，对呀。觉得这样其实也很特别的做法，这样也可以的。万神去做那个玉子烧嘛，对，那他们是用那个台湾的环境户外活动推广，真的是比韩国跟日本落后太多。对啊，我们连赞助的都很少。哦，尤其是赞助 YouTube， 就是你有心玩露营，或你有心玩攀岩，赞助人太少了，然后很喜欢找一些妹啊，找一些比基尼的，然后去野外溯溪，然后其实那种赚点率很快，很快啊，非常快。这种东西看个人嘛，有些怎么讲，自己开心最重要。我觉得不要忘记初衷，你为什么要做这个东西？就像我们爬山一样，为什么要爬山？我说比基尼的对啊，是就去什么野溪温泉。
偶像组就一定要吃啊！我2天见了2个偶像啊！我刚刚跟我们群主里面讲，因为我那清雅在问你啊。哦，是啊。我说他不露脸，他低调啊，但是清雅我知道啊，蛮随和的。